国中的时候，因为我是一个多重障碍的脑性麻痹者，然后那时候老师看我那么读书那么辛苦，他曾经建议我去读特教班，可是我跟我妈妈坚持过来了，一路都读普通班加资源班。小智加油！但是我在今年八月的时候，因为我挺陈学顺，也挺陈学顺阿北的好朋友韩国瑜，我在网络上分享了一个文章，然后呢，我就开始被霸凌，一直到我在学校，在上课的时候，也不断的被霸凌。小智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我曾经有在想过，台湾的最美的风景是什么？人。但是民进党现在把这些人情都用到不见了，所以我们要支持谁？韩国瑜。支持韩国瑜跟陈学顺，让我们把台湾最美的风景找回来，好不好？好。谢谢大家。